觉得最主要是他有一个很开放的心，让我震荡很大是他跟女儿的关系。他跟女儿的关系实在是太可爱了，所以我才会说我很谢谢他，说他让我知道怎么样做一个父母这样子。对，我也跟我女儿还在摸索中，但是我女儿最近脸都很臭，青少年。哇，小琉球站真的是太疯狂了，而且那个体力活太厉害了，好恐怖哦！最累的一站，我觉得最累的一站。第一天我们去的时候就被丢到海里啦、啊。老师说谁要先上来，我就先上去了。这样，我其实是想要让，因为心里会游泳，可是一文姐应该是很害怕，那我是想激励她，所以我就说我进去，你看永远都爬不上去了，这样知道吗？可是殊不知我也爬不上去了，也是要被推上去。他反正所有一切都不是完美的，虽然我第一个举手，但是我也不是那么会啊，不会就不会啊，没有关系啊，啊有人会帮你。啊，所以其实也是让他放心。我真的羞耻心可以战胜一切。那我干什么了？他羞耻心战胜一切，但是我羞耻心战胜不了体重，所以我还是输了。我没有爬好久哦。我当时真的已经有点理智线断掉，我记得我一直对镜头好像骂脏话的样子。因为心里面真的太害怕，因为觉得当下任何人跟我讲话我没有用。听不进去，非常好，已经突破了，太好了。然后那个逸轩说：“逸轩姐，等一下，别跟我讲话。”这样子就是脑袋瓜就没办法思考其他事情。我只觉得说，可以赶快不要让我再浮在这个海上了嘛，我真的很害怕。这样，小琉球对我来说其实是最难忘的一站，因为它不只挑战了你体能上面的，还有一个是我觉得它在你意志力上面的。某一些挑战，那个东西很难忘，就因为过程越痛苦，然后所以那个成果你会觉得说，对，越甜美，就是想到会觉得这样的感觉。我觉得印象最深刻就是大木老师，他其实有一次把自己的一个木板带错了，随便说他弄上去之后。其实是有少一节的，那其实那时候大家脸都绿了，他自己是有点傻傻的，觉得啊怎么会这样子带错？然后你知道笑得最可爱的是什么？是他女儿，就是他就笑得很开心这样子。然后阎文就问他你怎么还那么高兴？他说因为我知道我爸一定有办法解决。然后就看到了哦，这个人在所做的世界中，他从小跟他女儿讲梦想的过程中，其实他都自己在用自己的身体在实践。就是亲力亲为把梦想建造起来。我们常常在踌躇不前的时候，其实这些人其实是在努力往前这样子，而且好像没有什么事情是做不到。我觉得最主要是他有一个很开放的心，让我震荡很大是他跟女儿的关系。他跟女儿的关系实在是太可爱了，所以我才会说我很谢谢他，说他让我知道怎么样做一个父母这样子。对，我也跟我女儿还在摸索中，但是我女儿最近脸都很臭，青少年。